功课是依于理的叫做功课，如果不依于理的不叫功课。譬如说我不断的在强调吧，你念一千遍没有把那个经文的道理弄清楚，你难道你不觉得很丢脸吗？你为什么还要再念第二千遍一样不懂他的道理？你若用那些念一千遍的时间，每次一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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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念一千遍以后就通通懂了。我念这一遍至少我要懂这一句，而不是一直念不懂，念了会变成懂，没有那一回事。这个叫用心不用心。为什么前面那个念叫无忌念，人家念歌词念念一直念，头壳都空白了，都是用那无忌的心在念经，怎么可能懂经到底在讲什么啊？念经不懂经的道理，你念经干什么？真的念经会有功德？这个不是你念几步啦，真的真的，你念它得到了什么？不是要有所得，体会到了什么？有没有体会到佛的悲心？佛为什么要讲这部经？他到底目的是什么？就是因为佛说我整天要念他，念他目的是为念而念吗？所以这个大家还是要听清楚，因为我听很多说，一种说法就难道修行就什么功课都不用做啊，就整天呢在没事就可以成就？当然不可能，如是因如是果，你没有见修行，当然不会有果。请问你知见在哪里？你懂什么道理？你有没有依这个道理去修？有没有修到很娴熟，都不照做，很自然就这样来修？那这样到最后一定是体证，就果就现了，见修行果，就是这四个阶段。但你如果连见都没有，什么叫行？什么叫修？念经叫修吗？所以这里面我们真的要痛定思痛，不要继续抽下去，没有意义，没有意义啊！一定要晓得，不是要你不做，而是要你用对的方式做。